来于正当年真的没吹牛，她整容前真的堪称古装白月光天花板。你在我戏里演了一个镜头，就直接在网上火了一个镜头啊，就一场戏。为什么？因为你漂亮。看看当时的张萌手里的地盘到底有多吓人。2010年《美人仙姬》大结局，林心如饰演的窦漪房历经沧桑，已经是个垂暮老妇。就在这个时候，一个名叫魏子夫的年轻女孩缓缓走入大殿，她没有任何多余的台词，仅仅是盈盈一拜，开眼间那种清纯灵动又带着一丝懵懂的惊艳感，瞬间击穿了屏幕前所有观众的底线。那个只有短短10几秒钟的惊鸿一瞥，让张萌一夜之间火遍全网。老天爷不仅是赏饭吃，简直是端着饭碗硬往她嘴里喂。接下来的几年，她成了各大古装剧绝对的神颜统治者。美人无泪里，她演的海兰珠，前期清纯无辜，后期破碎感拉满，那种楚楚可怜的古典像，把女一号袁姗姗的风头压得死死的，成了无数观众心口的朱砂痣。天涯明月刀里，天真烂漫的周婷，夏家3000间里毫无攻击性的国民初恋杨真真，那时的她满脸胶原蛋白，哪怕剧组的服化道再粗糙，都掩盖不住骨子里的水灵。她一年连轴转拍好几部大制作，前途一片璀璨。命运的屠刀往往是在人最得意的时候悄悄举起的。2013年，张萌接下了《天龙八部》里王语嫣这个角色，前有李若彤，后有刘亦菲，这本就是一个危险的神仙姐姐滤镜陷阱。张萌的美是接地气的邻家小白花，少了一份清冷孤傲的仙气。剧集一播出，迎接她的不是鲜花，而是铺天盖地的全网绞杀。网友们用恶毒的语言辱骂她，说她是史上最丑王语嫣，骂她又土又村。对于一个从小被夸到大的女演员来说，这种全网级别的容貌羞辱，瞬间撕碎了她的心理防线。而把她彻底一脚踹下无底深渊的，是那个所谓的爱人。在她最需要情绪支撑的时候，她的前男友不但没有半句安慰，反而天天指着她的鼻子疯狂 PUA， 甚至直接恶狠狠地对她说：“你长得太丑了。”在这座精神绞肉机里，张萌彻底崩溃了。她把所有的过错归结于自己的脸，为了迎合网络上那种畸形的白瘦幼审美，为了留住那个根本不爱她的渣男，她懦弱地交出了自己身体的定义权。她躺上冰冷的手术台，往鼻子里塞假体，往脸上填充脂肪。她以为只要忍住生理上的剧痛，就能堵住悠悠之口，就能换回男人的偏爱。结果呢，这一刀下去，直接切断了他全部的生路。当他再次出现在公众视野时，所有人倒吸一口凉气。曾经那个极具辨识度的古典美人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张僵硬、发酵肿胀的硅胶假面。苹果肌高耸入云，鼻子尖的能戳破屏幕，只要稍微做一个大表情，整张脸瞬间崩塌。对于一个靠脸部微表情吃饭的女演员来说，这等于剥夺了自己上镜的资格。当时于正正在筹拍《延禧攻略》，于正心里的纯妃第一人选锁定的就是张萌。可当他亲眼看到张萌那张脸时，当场就头也不回的跑了。我跟你说过多少次，我多少次跟你吵架，对吧？我跟你说，你这样我再也不用你了。你生日那天，为什么我做了一下就走了？因为我看到你的鼻子高耸入云，特别可怕。哪怕他后来苦苦哀求，于正也只敢给他几个边缘小角色试水，反响一塌糊涂。他就这么荒谬的把一部原本能让他重回巅峰的爆款剧拱手送人。昔日的古装收视女王彻底被扫地出门，长达数年无戏可拍。但张萌干了一件很辣的事，在我就是演员的舞台上，他站在聚光灯下，当着全国观众的面，泪流满面的撕开了自己的伤疤。当年为爱整容，因为当时我的那个男朋友说我丑。那你当时多大呀？20多岁吧。说后悔已经来不及了，这个带来的后果就是葬送了我的整个演艺生命。我们女生要自信，为什么要为了一个男人去整容呢？录完节目，他果断把脸里的假体全部取了出来，哪怕那份20出头的灵气再也回不来了，但他要的是做回一个真能掌控自己五官的张萌。演不了戏了，拿不到女一号的剧本了，好，那就立刻拔除执念，转头扎进直播带货的赛道，疯狂搞钱。他不再需要靠那张完美的脸去讨好任何挑剔的导演和戴着有色眼镜的观众，他干脆的拿出了成年人的止损法则，用自己的能力去赚真金白银。命运在拿走他演艺事业的同时，终于在感情上给了他补偿。她遇到了现任丈夫小武，这个男人给了她情绪价值和包容，把她从容貌焦虑的泥沼里彻底拽了出来。在直播间里，你可以肉眼可见地感受到她的松弛和快乐，但真正让她完成这场身体自主权终极夺回战的，是她这2年艰难的求子之路。曾经的古装神颜，如今竟然毫无包袱地把打促排卵针痛到面部扭曲的素颜，把一次次满怀希望又一次次面临胚胎着床失败的崩溃大哭，全部赤裸地怼在镜头前。为了成为一个母亲，她不仅要忍受身体上的折磨，还要承受巨大的心理压力。她把一个普通女人在试管婴儿路上的辛酸挣扎毫无保留地展示给了所有人。终于在惨烈的坚持下，她得偿所愿，生下了一个健康的宝宝。很多人看着张萌的经历，总是带着一种居高临下的爹味儿去惋惜，说她把一手好牌打得稀烂，跌落神坛，沦为了平庸的带货主播。但在我看来，这恰恰是她人生最痛也最痛快的一场觉醒。她用整个青春，用终结演艺生涯的惨痛的代价，买下了一个刺骨的血泪教训。女人的脸和身体，永远不要交给男人的嘴和键盘侠的弹幕去
定义。在这个制造容貌焦虑的畸形名利场里，敢于坦荡地承认自己把牌打烂了，然后迅速换一桌游戏继续赢钱，彻底夺回自己的身体定义权和人生的方向盘，才是一个女人最狠的绝地反杀。